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用 Wistman 这个 VPS 来打解科学上网节点。这个容器的话，每个月有150个 G 的流量可以使用。那我们搭建好之后的话，然后用反带的方式，结果的话是非常不错的，各种网页都能够流畅的观看，流媒体的话也不在话下。但是在搭建的过程中，它的步骤比较多，视频有点长，大家不要错过每一个步骤，因为每个步骤的话都是我经过优化的，少一个步骤的话，可能就是搭建无法成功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打开这个 VPS 的网站，叫做 Wistman。如果说英文不会的话，大家可以翻译一下。我的话都是喜欢用翻译的，因为看起来比较容易一些。然后我们点击右上方有一个免费部署，点击一下。点击之后，然后再点击右上方有一个报名的按钮，我们点击一下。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2个类型的，一个是个人爱好的项目，我们选择第一个，然后选择继续。在这里我们要注册我们的账号，也可以使用 Google、GitHub， 或者用邮箱注册也是可以的。这里输入用户名，输入常用的邮箱，输入密码，点击勾选，点击报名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了。那我的话已经注册过了，所以说的话就不再重复注册了。注册好了之后的话，我们返回首页，然后点击右上角的登录。我的话是用邮箱登录的。登录之后的话，我们返回首页，然后点击这里的免费部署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需要我们从 GitHub 导入，或者说直接拖入文件夹。接着我们打开这个 GitHub， 为了表示对作者的感谢，我们在右上角可以点击个小星星表示关注。然后我们往下看，在这里有个 Release， 我们点击一下，点击这个 Wistman， 点击下载。下载好之后的话，我们把这个文件打开，解压一下。那解压好之后的话，我们打开文件，这里有3个文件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第2个的话就是一个 HTML 的网址。一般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打开，用记事本打开。打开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些代码全部删除，然后我们打开一个 AI， 叫 AI 帮我们生成一个纯 HTML 的网页。那你可以是一个博客网页，或者说其他网页都是可以的，或者说直接跟我一样，帮我生成一个纯 HTML 的保护环境的网页都是可以的。生成好了之后的话，我们把这些代码进行复制，返回这里，把这些 Ctrl+A 全选，点击删除， Ctrl+V 捏贴，再选择 Ctrl+S 保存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构建了我们自己的内容。或者说你不构建的话也是可以的，直接下载直接使用也是没问题的。但是这样子的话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后期的话容易被别人扫到你的节点。修改好的之后的话，我们先放着，然后打开我们的项目这里，把这个文件夹进行导入，然后找到刚才的文件夹。大家要记住，要有这个名字的，就是 Wistman 的名字的。像我这个的话是已经下载第2次的，所以说的话后缀有一个1。
大家的话要选择这个 with more， 然后点击上传。这里的话要稍微等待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已经上传成功了。那这里的话，所有者我们把这个点开，选择我们的名称，然后项目链接的话，把这个进行删除。我们可以自己创建一个，或者说选择一个名字。项目预设这里我们保持不动，构建设置这里我们点开，启动命令这一项我们把这个按钮打开。启动命令我们选择这一串代码，相关代码和网址的话我都会放在评论区或者说置顶条的，大家可以直接复制就可以了，以避免输入错误。然后下面有一个安装命令，我们把它打开。打开之后的话，这个安装命令这里保持默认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下面有一个环境变量，我们点开环境变量，这里有一个钥匙和价值。钥匙这里是要进行手动输入的，输入 DOMAIN。控值这里就填入我们刚才创建的项目链接，同样的要进行手动输入的，要确保这里的项目链接输入正确，要核对一下。输入正确之后的话，我们往下看，点击部署按钮。大约需要20秒左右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创建成功了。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刚才就是我们设置的这个代码。如果说你没有进行修改的话，也是可以的，没问题。接着我们点击这个仪表盘，我们可以看到是错误页面，没关系的。我们再点击这个仪表盘，然后点击应用。在应用这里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创建的域名地址的话，在这里，我们把这个地址复制过来，然后打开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是可以打开的，没问题。这就是一个环境保护的网页。你们的话也可以设置成为任何的网页，比如说在 AI 这里的话，帮我生成一个纯 HTML 的博客的网页，或者说其他的动物保护的网页都是可以的。然后的话，在这个网页上方，我们点击一下网址，输入-sub， 再点击回车。回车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节点地址。这里的话有2种方式导入，第一种的话就是把下面的地址进行复制，然后 Ctrl 加 V 捏贴，我们可以看到已经生成了3个，或者说直接复制这个订阅地址，然后在 Feature 这里点击添加，名称的话我随便起，地址这里我们 Ctrl 加 V， 再点击确定，然后我们再通过代理更新一下，测试一下速度。我们可以看到3个节点的话都是有延迟的，相对来说的话，这个 VLS 节点还有这个 SS 节点的话是比较好一点，延迟稍微低一点。那到这里的为止的话，就是创建成功了。我们选择这个节点设为活动，然后打开 Google， 随便输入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使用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是可以打开的。那如果说有些朋友的话，创建之后3个节点都是速度比较慢，打开网页或者说观看流媒体的话，都是比较卡顿的。那接下来我教你们如何进行反带设置。那反带的话，我们重新返回这个 GitHub， 我们往下看，
这里面的话有一个反带的代码在这里的，我们直接把这个代码进行复制。复制好了之后的话，我们打开 Cloudflare， 打开之后，我们点击 Work Pages， 然后点击创建应用程序，点击从 Hello World 开始，点击下方的部署按钮。接着我们点击右上方的编辑代码，我们把左边的代码进行全选、删除，然后 Ctrl 加 V 捏贴我们刚才复制的代码。代码的话在这里。捏贴代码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此处单引号这里填写你的节点伪装域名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域名的话，我们要把它替换成我们刚才的域名。我们回到这里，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把这个域名复制过来，返回这里，返回 CF 这里，把这里的进行替换掉，然后点击右上方的部署按钮。接着我们点击左上角的项目名称返回，然后点击设置，我们要添加一个自定义域名，在域和路由这里我们选择添加，点击自定义域。域名的话，如果说没有的话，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申请一个免费的。我们回到 CF 首页这里，复制一个域名，点击 Ctrl 加 V 捏贴，在域名的前面我们要输入 WASMER 一点。输入好之后的话，我们检查一下，这个域名的前面的话要输入 WASMER 一点，然后后面的话就是我们的域名，然后确定正确之后的话，点击下方的添加域。添加成功之后的话，我们在自定义域下面把这个域进行复制，打开一个新标签，我们 Ctrl 加 V 捏贴。我们可以看到修改后的域名的话和我们刚才的是一样的，那同样的，我们返回 Visual 这里，选择一个刚才的节点，我们双击打开。修改的地方有3个，第一个是地址，第二个是伪装域名，第3个是 SNI， 我们把它选中，删除，捏贴，伪装域名这里删除捏贴，地址这里也是一样的，删除捏贴，然后我们点击下方的确定。那第二个、第3个都是一样的做法，这里的话我只演示一次，然后我们点击测试延迟。从这里的数据反应来说的话，好像延迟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明显降低了。我们直接选择这个节点设为活动，我们在网页端看一下，看看它打开的时候是不是更加流畅了。我们同样的打开 Google， 好，我们可以看到没问题的。视频的结尾的话，有一个点是比较重要的，就是我们最后的反带设置，有些朋友的话可能不需要，有些朋友的话可能需要，那取决于你创建节点之后能不能流畅的进行观看。如果说你能够进行流畅的使用的话，那后面的反带部分你可以不用做。如果说你觉得有点卡顿的话，把后面的反带部分也一起操作了，效果会好很多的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到这里为止，感谢你们的观看，下次再见。